才清楚。当伊若碰着壁时，伊莫较知我王某咪姊妹甲我讲的碰着壁，较知我较巧，我有底，所以我碰较细力。伊碰较乌青袂开，我只是流鼻血。咱会甲分享安那，会帮助人减轻伊拄着的艰苦。都是伊遐拄无，伊嘛爱拄着啊，啊无伊哪会晓？伊无拄着，伊哪会晓？所以伊知影讲，即个信仰要带人来信主时阵，你甲讲主耶稣，伊摸袂着，你爱带伊来做伙经历，甚至带伊到伫主的面前，甲讲主啊，即个我的好朋友，伊想要认捌你。当你安尼牵你的好朋友、你的亲人来到主耶稣面前，你会互你牵的人才袂惊。无伊无毋捌行过路、毋捌看见的人，你讲叫伊家去找某物啊？伊无一定行到连去就毋敢去。咱知咱拢捌人拜访过吼，有当时啊讲，啊你去找某物人就好。伊若讲你去找某物人，你敢敢去找？有当时啊拄着无去找真正袂，但是有当时啊行到连去就毋敢去。啊你去无？无我毋敢去，毋敢去。啊！你若甲讲啊，你这代志，你找某物人，伊会当甲你解决。啊，行，我带你来。啊，你会去无？绝对会去。佮做好大吼，有人陪你身躯边，你佮知问知路的，佮毋是讲毋知路的。有当时啊讲的人，敢真正知路？毋知嘞，因为我捌听人讲的吼。啊，听迄个讲我讲你听啊。啊，你听着我讲，就是捌知啦，其实我连看都毋捌看过，去嘛毋捌去过。吼，你伫第一条生到啥讲，我嘛毋知。我只是听人讲，我安尼甲你讲。所以咱福音毋是听讲，是真正啊带人来经历。啊，就算你若嘛毋知咧，无要紧，咱就老实讲。我嘛听人讲，听我安尼我都解决你即马拄着问题。我嘛听人讲，啊无咱做伙来试看嘛，带伊做伙做，咱做伙来祈祷，咱做伙来求上帝甲咱帮助，看伊会找啥物天使，甲伫咱身躯边，咱做伙来经历迄个上帝。因为你若安尼祈祷，你就真正去经验。啊，你若无咧，你永远就经验袂着，你会感觉上帝离你真远。咱今日若守主日足重要，来做礼拜足重要。但是啊啦，有当时啊拢会拄着代志，有当时啊透风落雨，有当时啊拄着意外。咱到为着咱来守主日礼拜，主啊，我即礼拜一定爱来守主日，像你讲的，我免无去。而且我嘛真爱去得到你的祝福。但是主啊，我足惊即礼拜遭临时状况，毋知公司甲我考，毋知车害去的，毋知临时破病的。主啊，你着帮助我，只下拢毋通拄着，我才有法度去守主日。求你互我够遐信心，嘛行你的心意啊，帮助我来守主日。我相信你安尼祈祷时，你开始会经验着信仰。你开始经验啥物？会出代志。你经验啥物？有代志会甲你填掉，互你无法度去。但是你搁一届跟着祈祷来的时，你会发现主会甲你刷石头。主会甲你开路，主会当互你来做礼拜。你会讲嚯，原来祈祷真好用哦！早若知，加祈祷几遍。啊，早若知，我较早遐什物代志，我祈祷就好啊。哦，即摆才知，啊袂歹，即摆知袂歹，祈祷，上帝帮助你，互你较早时期全部拢报答，连本带利拢互你。对啊啦，你原本就上帝要互你包伫遐就好。上帝要互你的祝福，一角就袂走去，袂因为你安尼加提减提，伊就会减少，伊就无去，伊永远拢伫遐。只是看你的信心偌济，通领倒来；看你的信用到倒，通甲领倒来。因为伊本来就你的啊，袂走去，袂走去，本来就是你的，有大名的，总是咱安那甲摕倒来，甲摕倒来，这是上帝互咱的祝福。所以咱爱带人来信耶稣，毋是叫人来信，带人来信，即个信才会当真正互伊来经历。咱今日所看的第三，伊个报福音的传好消息安那，伊有一个上重的目标，叫验证上帝离个正人。真侪人知影吼，基督教的信仰就是别人好就好，我有好无好拢袂要紧。所以真侪人无法度接受，哪会咧叫别人好？啊，别人有饭通食，我无通食，敢无代志？别人拢趁偌钱，我无趁偌钱，哎，敢袂要紧？
别人拢家庭幸福美满，啊，阮规工闹吵吵，敢袂要紧？奇怪，就敢袂我受得着啊？有心理学家、教育家吼、科学家拢有做实验过。一个先想着家己的人吼，伊会想讲伊要得到啥物，伊爱啥物，总是定定要得到甲迄个爱的中间，伊得袂到伊所想要，甲伊所爱。但是一个愿意为着人付出的吼，伊看起来足像得袂到的，得无到的，拢别人得到的。但是到后尾发现吼，事实证明，互人的比共体更较好。其实咱拢捌经验过，无论伫咱的教育、伫咱的生活、伫咱的经验内，一个做拄仔咧学的人，一定爱人放假。但是放假你若知影伊学到会出师啊袂？换你来做看卖，甲你教遮久啊，无你来做看卖。你若会晓做啊表示会晓做，但是出师无？咩哦？若要出师咧，来，即个换你家教。伊若学会晓，你所会晓，啊，你就出师啊。出师咧表示啊，会晓做，佫会晓共教，这叫做出师。真侪时阵咱拢会晓学，但是啊，袂晓共教，啊，歹势教，啊，惊互知影讲其实就无遮教，更加惊人知影讲原来我只有一张嘴。信用真侪时阵咱惊人知影。人看咱咧讲道理，讲到规篇，创世纪讲到启示哦，讲几点钟袂煞。但是正经讲拄着代志啊吼，要祈祷的，咱会感觉安尼问号一大堆。讲看到伊会去找耶稣斗相共，那也无看到。看到伊信心真坚定嘛无呢？伫遐无是，4过拜托，也毋知咧创啥。为什么伊的信用讲的，参与拄着代志时处理的完全拢无共款？这叫啥？还袂出师。这还搁咧食呢啊！做是咱的信用鼓励咱，毋通只是干那知迄个信用，爱经历迄个信用，爱知影迄个信用怎样来成做咱的祝福。咱遇到困难的时，要安怎来交托伫信用内面，来得到信心、勇气来面对。毋是干那知就好，毋是干那会晓讲就好，搁安怎带人来做？因为当你若会晓带人时阵，你就会当经验啥物人的软弱。有当时咧讲，咧讲哦，无要紧，你著去啊，甲礼拜啊，啊奉献你甲奉献落啊。现前一张票就要跳票，你讲你甲奉献落啊，上帝讲会鼓舞你，啊是要甲献落去，还是要跳票？伊有实际的见证。有当时啊，咱人教，你著甲奉献落，伊真正足有信心，甲奉献落，啊结果咧，因为伊的信心得到上帝的帮助，无跳票。结果你我靠，你啊真厉害啊！我凊彩讲尔，我换我来做讲啊。结果你拄着啊，你甲献落去啊，跳票。主啊，安尼伊无跳票，我跳票。人伊咧经历信用嘛，上帝帮助你啊。总是你咧，你甲即摆佫性格懵懵渺渺，迄个初信的就比你较勇敢。你是看着伊才来缀咧做的呢，所以我要互你另外一个学习的工作，叫啥物？叫做专人交托。你学比较久，你讲脾气较含慢，人伊初信的安尼会用的及格。你这信遮久啊，安尼不及格。因为你是看着别人的，你才内底要生活，安尼人咧看袂到的，就是比你祝福更较大。所以有当时啊，共款的代志，伫初信的甲信主足久的人，迄也无共款的结果。迄是安怎？功课无共款。啊，这嘛表示安怎？咱还袂出师。所以信主毋是信偌久会出师，是学偌济才会出师的。但是咱看初信啊，迄种热心、迄种虔诚、认真咧学，结果安怎？哦，人的信用安尼一直成长，求啥物就有啥物，上帝祝福伊开枝散叶，事业顺利，家庭也幸福，婚姻也美满，美满，伊若佫忝的，咱拢会想讲，哪会遮老教？哪会遮老教？但是你大概认讲，你安怎教，伊咧甲你讲啥？啊，就安尼啊。啊，无安怎？安尼若是食啥？人嘛是安尼咧，
生活作息拢共款，像你共款啊，无啥物特别无共啊，哪可能啊？无共，有啥物你会遮好，我会遮用心啊，毋是有心就好啊，毋是缀人食三顿就好啊，爱用心。安怎才会当帮助咱的家庭？安怎才会当帮助咱的生活、咱的事业、咱的亲情，互信用来得到，诚做咱的祝福。爱用心，用心去经历，用心去操作。你若用心，你的问题，你处理的过程中啊，自然有答案会走出。你若无用心要掠信用来处理问题，安怎你嘛看无信用？伊规头到尾你就无叫耶稣来，啊哪有叫咧？嘛叫你叫艺术咧，形式上叫一叫，有没有来都无要紧。你若真正有心，佮用心去追求主耶稣，求伊的帮助，主就真正要来帮助你。因为真正一个用心的人，是尊主最大，是掠主最第一的，是真正愿意听主的教示的。主就会从伊的心、伊的话、伊的真理来充满伫咱的身躯顶，互咱来完成咱所着学习的功课。上帝互咱的功课是，互咱安那会当学习的呢，会当过关的呢，是要互咱跋倒。咱拄仔讲的祝福拢你的，考试是为着要互你得到祝福，毋是要互你伫考试内面不及格。上帝拢互咱有够量信心、够量智慧来面对。总是咱着爱勇敢用心去面对。啊，你若软弱的，招你一个熟识的，叫伊甲你斗相共。你讲即摆拄着即个问题，我真正无法度。主耶稣安怎讲，我就是做袂到，我就是做袂落，我就是无法度。求你来帮助我，互我无惊。求你来帮助我，互我坚持做落去。求你来帮助我，互我真正经历迄个信仰的信息。你来陪我，好无？我相信你拜托你来陪。当你陪即个需要的人时阵，陪伴即个需要的人，甲伊做伙行的时阵，嘛行一里，另外迄里嘛送你会发现是向成长上济陪伴人、帮助人的迄个，你才会知讲生命原来遮好，有主耶稣原来遮好，原来有问题拢毋是问题，只要有主就无问题。只要咱有主，咱的心永远就会拍开，咱的酒源源不绝，咱的福杯是满的。只要有主，即个信用就是咱的祝福。所以耶稣用一粒麦啊做比喻，伊讲啊，一粒麦若无死，就袂当结出济粒。但是有当时咱咧祈祷讲，主啊，求你互我安那，你从来就毋是求讲主啊，互我每一个人拢会当做你的精兵，互我所做当结出济果子，互阮所有的人拢会当做精兵来应付你。有当时咱咧求讲啥啊？主啊，互我即粒麦啊，大甲上好，敢若我即粒就100，毋免8个，我即粒就好，顾我即粒，然后10粒我即粒大粒就好，我即粒若生到像椰子遮大粒，我就一摆煮一粒就好啊，咱就煮遮济粒，生米嘛免生遮济粒无，生我一粒就好啊。会过去较济，遮大粒的麦啊安怎食？有当时咱拢想讲主啊，我若安怎，我就要安怎；你若无安怎，我就当安怎。问题，互你你麦子遮大粒，参加子面大粒，这是要安怎食？这是要安怎处理？这是要安怎换？要安怎卖？要安怎做面包？你的好是真好，但是安怎造成真侪的困扰，无互别人拢好。是你的好安怎已经违反上帝所设定的？麦子就是讲安尼尔，哪人比椰子较大粒？人看到就分袂清楚，啥物是麦子，啥物是椰子啊？所以上帝有伊定着的。毋是咱咧爱安怎？有当时你爱上帝保护你，就是咧甲你考试，咧甲你调整讲，这毋是我爱的，这毋是我设定的啦。你爱真好，但是毋是你应该爱求的啊。你爱求的是，互你会当伫所有的家子内面拢当结出圣神的家子来迎向主，毋是家求互你家己好就好，是逐个好，才是好。一个家庭绝对毋是一个坚强就好，全家若拢坚强，即个家庭才会和平，即个家庭才会受祝福。所以求是每一个人，圣经嘛叫咱讲毋通为着你家己求，毋通顾你家己的代志，爱顾别人的代志。所以咱的生命是要成就人、造就人、帮助人。当
长啊，若有法度成就人、帮助人，互人啊得到生命的价值、肯定、意义甲自信，咱得到的比伊搁较济。互咱即随未随拢会当发光、阳光子，互咱看来毋是一个麦子尔，就是啊金色，毋嘛敢若诚做会当互人食饱，佫互人看过诚做通新鲜、通阳光上。所以伫耶稣的教示内面，伊甲咱讲，咱的神是爱诚做人的祝福，互别人因为咱的神来得到祝福，互人因为咱的神会当安尼讲，有你真好，我的性命加在有拄着你，拄着即个信命所的人，互我得到祝福，互我要求的来认捌主，互我也因为虽然我无信，但是因为你的信主，互我得到祝福，也因助我，互我的人生更较好。咱的信仰的，毋是咧求利益家己的，是咧求利益别人。当你若帮助别人，你的性命就出师，就得到更较丰盛。当你若出师了，你就更加搁安怎知影要安怎来掠着即个祝福，得到更较济祝福，从即个上帝因为互咱的福气更较济领受过来咱的性命中间，让你出师。但是你若甲追求你家己，你的性命会变做啥？自私。你的范围会缩小，听啊，看到你家己，你看袂着别人，你嘛得袂着别人帮助，你嘛无法度去帮助别人。你的性命会缀你的年纪，哪来哪啊孤单，缀你的年纪，缀你的气力，哪来哪细，直到安怎你死去。所以上帝真奇妙，互人的人生过程，安怎有起起落落，有生有壮年，嘛有死。但是通过一代无共款的理念，互迄个勇壮会通照顾细汉，互迄个